常常说思念是一种很玄的东西，但贝斯呢是一种常常不见的东西。很多人在听流行歌的时候，未必呢听出 bass line， 但如果你看完了这一集，我们希望在这一集的时间里头，你的听力就会有所提升。也就是说呢，当你听了一首歌，你可以听见主唱，你可以听见吉他。如果你还能够听见贝斯，你听团的功力就大大提升了。我是小树，欢迎收看本集的 Drop the Beat 辣拍。Drop the Beat 辣拍。为什么常常听不见？这么重要的事情，为什么听不见呢？第一跟曲风有关，譬如以前的不管是 rock 还是 hair metal 时代的那种吉他英雄时代的时候，其实节奏组要提供的是一个稳定的底座去拱这个吉他英雄。你这样吉他英雄才能够稳稳的站在你们的节奏组上，无止境的狂飙。对，我觉得大家会去没有注意到，有一部分是因为这个。然后如果说，比如现在台湾流行的 City Pop 也好，New Soul 也好，是基本上 Funk、New Soul、R&B、AC Jazz 这些都是以贝斯为主要的乐风，因为它很把律动推得非常前面，所以反而吉他会变成比较相对比较配角的角色，比较是装饰性出来摇摇铃鼓的角色，也没有那么装饰，这样会被演上啊，吉他手会生气，大家会听不到。除了我们其实上一集有讲过，还是之前有讲过，就是你的耳朵不习惯贝斯的频率，还没有得到充分的训练。对，训练。其实我在很多工作场合会常被问说，你怎么听得到贝斯？后来都会讲那个是要经过训练的，就是你要听很多的贝斯，的声音，是你的耳朵才会知道那个频率。在今天呢，我们就要再介绍给你更多台湾现在玩团圈里头杰出的贝斯手，让你得到更多训练，更会听。以贝斯手来讲，对我而言，弹少跟弹慢是最难。弹少跟弹慢是最难的。对哦，以风来榜来讲，简单易懂，好听。但是没有很多音，是很难的。是很难的原因，是因为大家就是会想要多一点点，但多一点点有时候就像汤里头多加了一点，反而味道走掉了。那弹的少，还有另外一件事情，就是你选用的句子都要是很精准，就是好听最好。是，没有废音。也不是说废音，就是比如像有一个鼓手叫 Steve Jordan， 他是 John Mayer 室友的鼓手，他就是一个主歌副歌都会打一样的。同一个句子就是从头到尾打一样，主歌副歌 bridge 这样子，你会觉得他很偷懒，可是他厉害的地方就是我选的这一句就是最好的。那这个就是一件非常难的事情，你如何选一个句子，然后是很少可是很好听。光要选到这个句子本身就要多年功夫的训练，对，你就要经过很多的历练跟练习，我觉得才有办法达到这个。那真的是一种境界。接下来介绍这个呢，跟你有私交。对，而且你们有一些师徒关系。Lilian 她是一个，基本上我会弹什么，她都会啊，所以你倾囊相授吗？她几乎会有所有的技巧。可是，我觉得她最厉害的地方就是她走出她自己的路。然后再来就是，因为她是一个吉他跟贝斯都会的，她最早是弹吉他，所以他的创作的方法其实很多，对。可是，在比如他开始发专辑之后，他其实蛮多歌都会以贝斯为主，为创作的主轴，对，去发想，听都听得出来。然后在 bass line 上面完全看不到我觉得这是最厉害。我的观点会觉得说，贝斯手其实最难的一件事情，并不是人家说，你弹得好像谁哦，人家会知道说，这是你，人家会知道说，比如这是 Lilian 的贝斯，这就已经是大家很难追逐到的目标啊。更上一层的目标就是你听到别人弹，我说哇，这很像 Lilian 的贝斯，对，我觉得这是所有的乐手，我自己在往这条路上前进，对，这是我自己的目标，所以我会希望说，比如像 Lilian 他现在走的这个。我就觉得非常好。对啊，他现在是一个很有意思、很有企图想要往前站，变成一个很好的 singer-songwriter 的一个代表。因为其实我听过江大加入之前的卓团，我看过现场，然后那个时候的卓团其实是一个仪式感，就是表演是等于是一个仪式，一场祭典的感觉。对。可是江大加入之后，整个音乐性
我觉得整个音乐性变得好强。对，变得很强。那因为江大本身，我以前有听他讲过，他早期的贝斯的学习历程是，他其实一开始他练了很多 metal 的，影响他蛮大的是 Mr. Big 的贝斯手 Billy Sheehan。Billy Sheehan 就是一个在那种 hair metal 时期、Guitar Hero 时期，还是可以把闯出名号的。对，以贝斯在这个团闯出名号的人。那我觉得江大到最后的，对我而言，他是一个非常专业的贝斯手。对，而且因为左团的节奏组一向都很强。左团在我早期听的时候，他的鼓手是 Robert。对，他当时我就知道他是一个非常厉害的鼓手，所以左团的节奏组一向都就是一个很强烈的存在。对，所以江大对我来讲，他就是一个在，比如像现在他对于器材跟音色上面，跟贝斯的历史，他也出一个论文。是，对，我有看到那个论文，我吓到。理解是一个很可怕的一个知识量。是。对，比如我们之前有讲过 Funk Q 嘛，对，然后恩利，对吧？浩宇是第3个，我觉得他是新生代的全方位的贝斯手，应该说就是技巧。他有足够的能力去胜任所有的曲风，我这样觉得啦。对，比如他在老虎钳的时候，我认识他的时候是老虎钳的时候，老虎钳是比较 blues rock。对，那个基本上 bass 不会太要求你突出，不能突出，你就有一个 groove 就好了。对，你要做一个基本的工作。对，可是我觉得他现在完全是一个解封的状态。像浩宇，他在譬如《庸俗救星》里面的歌，你们传给我的连结那个歌，他用了一个开头就一个非常华丽的 slap， 然后那个技巧是一个 down up， 其实是一个很难的技巧，就是一个用拇指当成 pick， 当成吉他 pick， 是，就是往下往上这样去刷那个弦，因为那很痛，那非常痛，对，是会有职业伤害的。那个要练要有方法。对，所以他用这个东西当一个歌的开头，我觉得他就弄得很炫啊。凯婷他用了很多，他比较有名的技巧是 tapping， 就是把 bass 当像点的，对，有点像点弦。但会这样技巧或者使用在歌曲里头的人，其实没有非常多，对不对？很少，非常少，尤其是用在音乐里面。那我觉得凯婷他找到一个非常好切入的点。那对于张凯婷，我会觉得他就是一个把贝斯当成一个乐器，他没有把它当成贝斯，它就是一个发出声音的工具。哦，这个说法有点有趣。他在最近的歌里面那个女巫，他一样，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努力的人，他一直在精进他自己。是女巫里面他用了 slap，然后而且是很难的那种，就刚刚我们有讲到浩宇用的那个，就是手会痛的那种，对，那个技巧。那我觉得他是一直在这个方面去精进自己，然后创意非常好的贝斯手。对。下一位讲到他的时候，一方面是他真的非常厉害，然后他在团里头的表现非常出色，再来会有一点点遗憾的感觉，是因为他已经离开我们了，就是 Tizzy Bac 的哲宇。因为 Tizzy Bac 的编制的问题，他没有吉他，对，他就是 keyboard 合成器，然后鼓手跟 bass， 对，所以他除了要有一个稳定的律动跟一个频率之外，他还要提供非常特别的音色跟乐句，对，再来就是 Tizzy Bac 是我觉得在独立乐团的草创时期就有的乐团，是一个非常特殊的编制，对，不止编制特殊，其实音乐也很特殊，对，所以哲宇占的比重会非常重要，然后存在感会非常强烈，对，应该说是独树一格。如果你上一集跟这一集都看了，我们已经介绍了12位台湾现在玩团圈很重要而且很有特色也很有存在感的贝斯手。老师讲完这12个，没有什么结论？我觉得可以再找12个。那如果你也是听团的人、玩团的人，或者是你纯粹只是爱听音乐的人，你也可以来留言告诉我们，你觉得最帅、最厉害、最有风格、最有存在感的贝斯手有哪些呢？如果你喜欢这个节目，欢迎您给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
我们是 Drop the Beat 辣拍，下次见，谢谢子豪，拜拜。